基隆市议员庄隆清和童子伟在市议会质询时很关心位在仁爱区市中心区的中山桥以及中二桥改建工程到底什么时候可以完工呢？中二中山桥的部分，这个改建的部分，我想我们目前所知道的进度都超前。那在这边也请公务处能够针对的中二桥中山桥的改建的部分，我们哪时候可以来完成整个改建的工作，因为很多住在附近的民众他都很关心，尤其又经过这些路段的一些朋友也市民朋友都也很关心，所以在这边也请我们公务处针对的中二中山桥的部分，我们哪时候可以来这个完成这个改建的工作。肯定一下我们这个中二中山桥的进度，每天都有群组通报，我们现在目前的进度应该是超前10%，那这也是非常市中心非常重要的一个道路，希望接下来的工程可以顺利，让我们这个民众可以方便的行走，不然这个交通实在是。接下来我还在问第二个问题，就是我们中二中山桥完成以后，我们接下来的进度是仁爱桥还是31号桥，然后这个交维计划能不能顺利的来完成。主管单位基隆市政府公务处长张元良答询时表示，依据进度，中山桥可以在9月份完工，而中二桥应该要晚1个月，可以在10月份完工。庄主席关心的中二中山桥何时会完成？按照目前的进度，中山桥大概9月会完成，然后中二桥会慢1个月，就10月。这个进度我们会进一步做掌控。对于在疫情严峻期间，公务处各科人员仍然努力推进各项工程建设，议员们也给予肯定和鼓励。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